哎，老板来消息了，蘑菇设计稿可以了，切图给开发吧，搞定。嘘。为啥我这么快？因为我用了 MasterGo 呀，它可以直接一键开启切图，还能给你精准匹配多个设备、多种尺寸，当然快了。这么厉害的 MasterGo 到底什么来头？这你都不知道吗？这可是咱们国产产品设计协作平台蓝湖旗下的 MasterGo， 原型的设计、页面的设计稿、最终成稿的切图，靠它全都能搞定。你害怕的重复繁琐的设计步骤，在这里通通不存在。关键还不用给老板来回发设计稿，分享链接就能随时查看。MasterGo 能支持同一个文件最多500人同时在线编辑，直接把老板和开发人员请进来，谁有意见那就在这点一下，打字备注上，觉得打字麻烦的还能直接发语音，是不是很 nice？ 你以为这就完了吗 ？low， 做 UI 设计时难免有没想法的时候，这个时候怎么办呢？你可以去资源社区逛一逛，获取设计灵感。遇到不会图标设计的，直接拿来用一用。插画不会画的，这里借一个；不会 3D 建模，这里拼一个；样机找不着的，这里直接用。我直接就是一个好家伙。需要插件时怎么办？直接右键点击插件，直接用。在插件社区还有很多插件都可以安装，还有大厂专属的免费资源供咱使用呢。而且一个账号安装过的插件，在哪个电脑上都能用。这么好且免费的设计工具，很多大厂都已经用起来了，你还在等什么？快跟着大厂去试试吧！下班儿。